今年第四届台湾城镇品牌奖颁奖典礼，台南总共有十个行政区来得奖，是得奖上侪城市。其中七个区更是第一档参赛，就得到金奖的好成绩。到底七个区有啥物特色会当得到评审的青睐，甚至一届就摕下金奖？出来就请观众朋友对着咱的脚步，到底探索自然生态丰富的七个。台南七股天然资源丰富，除了国际景观、内海、山竹甲红树林，每年阁有国际鸟类乌面喇叭来过冬。因此，即摆七股区是以乌面喇叭之乡，拍造人甲自然共赢的家为品牌来参加台湾城镇品牌奖。工作是结合足侪中央单位，包括云嘉南滨海国家风景管理处、台江公园等等，大家共同拍拼，才会当有金奖的荣誉。其实这次的参赛七股也做足了准备，我们邀集了我们区内的各中央单位跟地方单位共同来完成这一件竞赛。那我们邀集了营管处、台江国家公园管理处、台演，还有特生中心，还有水事所，还有南台科大跟台南应大，还有我们的渔青，跟我们地方的里社区跟各级学校积极的准备，把现在七股现实的一些资料特色全部的盘整一次，一次的呈现给评审委员。除了自然生态，七股因为是沿海地区，有得外丰富遗产，包括海鲜七宝，也是每年七股海鲜节重头戏。除了鱼也丰富以外，七股设置的红葱头产量也是全国第一。因为气候甲土质咸度较高，所以种出红葱头芳味真够，质量嘛是品质保证。因为有遮农民甲渔民努力，和七股特色产品会当予大家知影。七股区会当摕下金奖，是所有七股乡亲的努力。这荣光是大家做伙创作的，因为唔呐七股区公所，阁有民间、中央部会甲市民共同拍拼，嘛感谢评审的支持。这奖会督促大家继续拍拼，将七股特色推广出去。古北渔乡一直以来都跟在地七股的渔民在合作做食鱼教育，那所以其实我觉得七股的友善的养殖，然后低密度纯海水这样的方式，其实就是大家不断共同在推展这件事情，都是想要把七股的这样子的一个品牌形象去建立出来。那所以透过这次七股获得城镇品牌奖，我觉得是对于未来的观光会有所帮助。那因为大家就会想要到一个比较有具有标志性，然后很有就是指标性的地方，然后去做观光。那我就希望说，我们在这几年大家在七股青年的努力之下，共同推动在地的食育教育跟七股的一些特色友善养殖这件事情，可以让更多人知道，然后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来七股来玩，然后来认识这边。希望说大家看到七股不是只有看到它的观光的潜力，或者是它的看得见的那种数值的产业潜力，而且应该是说去看到它的能量在里面。那尤其是以前我们在这边会看到很多养殖的青年、返乡青年，但是后来不止养殖的青年，他还有各行各业的年轻人，也因为向往这个地方的生活方式，或者是这边的年轻人的活力，所以他们群聚在一起，然后大家透过跨领域合作产生很不一样的行动，所以现在有很多很多能量在这个里面。那也希望说透过公所努力，或者是有这个城镇品来讲，他可以看到这一面。这次台湾城镇品牌奖主办单位也承诺会向获得金奖七个区有所回归，特别协助推广在地鱼产，并提供冷冻的技术，将现捞的鱼产快速冷冻来保持新鲜美味，并将上新的海产会当第一时间送到消费者的手中，来达到推广行销的目的。我们要特别谢谢我们全球品牌协会的郭理事长，他也是崇业集团的董事长。我们这次得金牌，他特别在颁奖典礼中有承诺，他要回归七股，要回归七股。那我们现在正在跟他旗下的安永生物科技我们在做接洽。我们希望对我们农渔产品的加工，还有代位行销，对七股会有很大的帮忙。第四届台湾城镇品牌奖已经圆满结束。
全台拢总56位的单位报名，经过三阶段评选，七股区公所便是伫第一名金奖应有，举办台南七股会当予世界看会到，来带动地方产业的新发展。记者钟慧国，北七股区彩虹报道。